对于消费者质疑上海迪士尼餐食定价偏高的问题，中国消费者协会副秘书长兼新闻发言人董助理认为，企业经营者有自主定价的权利，但经营者的自主权是有条件的，有两个维度需要考量：第一，定价和它的成本比例是否合理，是否有暴利成分；第二，自主定价是否影响到了公平公正的市场秩序。董助理还表示，这次的大学生对上海迪士尼提出起诉，是消费者行使自己监督权的行为，既维护了个人利益，也维护了公众利益。对此，中国消费者协会是大力支持和提倡的。